大家好，我是学良，我现在所在位置巴首2018年表展现场。那今年 Bell & Ross 推出全新 Racing Bird 系列2款腕表。它故事要从2014年开始说起啊。Bell & Ross 在这个飞行表领域呢，当然它具有领导这个地位哈。那但是从2014年开始，他们想要做一点不一样的事情哦，所以开始这个2014年的时候设计了一款这个 B Rocket 这个竞速的重机。那2016年呢，则是设计了一款 Aero GT 的超跑。好，那今年呢更进一步再回到了飞行这个领域，设计了一款这个全新的飞机，叫做 BR Bird。那这个设计概念呢，它就从飞机一直延伸到今年新推出的腕表之中哦，2款。那左边这一款是一个大3针，右边是一个计时码表。我们先从大3针的部分开始看起啊，它是 Vintage 系列，所以圆形的浑圆的表壳哈，那非常复古的经典的飞行表的风貌，那包含它的字体非常的这个简洁哈。那右边这边有一个这个日期显示，像这个上面是14、15、16，那这个风格其实是向早期飞行表的这种仪表板的概念致敬哦，就有点像这高度仪的感觉，可以很容易的去阅读它的这个日期。那另外呢，在它的指针哦，中间的这个蓝色大指针呢，你可以看到针尾的部分也有这个飞机的图案啊。那它的定价呢是在台币79000啊，这是大3针的部分，这个全球限量999哈，9999指。那另外呢，这个计时码表的部分呢，你可以看到它比刚才的这个大3针表呢，看起来更加的这个机能性更强一点哦，因为在这个它不只是具有这个计时码表功能呢，它在这个外圈上面，它还有这个所谓的测速仪，可以用来计算这个每公里行驶的这个速度哈。那它的这个计时按把呢，它是采用了比较经典的这种旋入式的设计，所以你要操作的时候呢，要先把它这个锁入式的这个龙头呢，先把它打开哈，然后呢按下去启动之后，你就可以看见中央的大指针呢，它就开始运行啊。不过这还没有上链哈，稍微顺便帮它上一下链，好。OK， 好，这龙头没有锁回去。OK， 好，你可以看到这个中央的大秒针就开始运作了哈，这是它计时码表的部分。那跟刚才的大3针一样，你可以看到3点钟的方向呢，它的日期显示一样是延续了这个飞机这个高度仪的概念。那右边你可以看到小秒盘，那左边是累计的分钟盘。那比较值得一提的是，它的表圈的部分呢，它是采用了铝合金来打造的这个表圈哦，看起来非常的透亮。那上面就有所谓的测速仪，那再加上内圈的这个刻度，看起来非常的精密，具有非常强烈的这种机能感。那它的定价是它有2种款式，一个是小牛皮表带，定价149100，那另外像这个链带的款式呢，它搭配的折叠扣，它是163000，那都是限量999指，这就是今年呢这个 Bell & Ross 针对这个飞机所推出的这个 Racing Bird 系列2款这个全新的腕表，推荐给大家。